娜姐，我最近看台股暴跌，投资真的好危险哦。投资要看长期，而且平常心，你不要被短期的波动影响你的生活。那我问你哦，最稳定的投资方式是什么？银行定存、那最短时间能获利的呢？股票，最危险的投资方式？那当然是虚拟货币啊。那最笨的投资方式是什么？储蓄险。那有没有很稳定，可是有一定获利的投资方式啊？娜姐最近在研究一个非常简单又容易上手的投资方式，跟着娜姐稳稳的